在植物大陆有三个强大的家族，尖刺家族族长仙人掌的暴雨梨花针可以轻松击败巨人军团，而投手家族的族长玉米炮一发入魂可以秒杀50只 Z 科技堡垒。可是豌豆家族的族长竟然只是一只普通的小豌豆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在每一次打僵尸的训练中，尖刺家族和投手家族都能轻松击败僵尸，而豌豆家族却总是最后一名，因此他们也被两大家族嫌弃。攻击这么弱，就别出来丢人现眼了。就是就是，你们豌豆家族全都是菜鸡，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听到这话的小豌豆非常不服气，于是他找来了豌豆家族的所有成员。各位哥哥，我们不能再被人嘲笑了，一定要想办法变强。怎么变强？做梦吗？是啊，以后就让那两大家族去打僵尸，我们就躲在后面划水好了。对啊对啊，反正也习惯了，就这样也挺好的。你们真是太没志气了。说完，小豌豆生气地离开了豌豆家族。看来振兴豌豆家族只能靠我自己了，我必须去找个师傅学习本领，来让自己变强。于是小豌豆踏上了拜师之路。他来到迷雾森林，看到两只僵尸正向倭瓜靠近，危机时刻，倭瓜展现了自己的绝技轻功，咻的一下就飞走了。哇塞，这也太酷了吧。于是小豌豆立马找到了倭瓜。倭瓜大大，你能收我为徒吗？我从来不收徒弟的，你还是走吧。被拒绝的小豌豆只能继续寻找，可就在路上突然窜出了三只巨人僵尸。你不要过来啊！关键时刻，一只忍者茄子及时出现，发动了他的龙卷风大招，击败了巨人僵尸。牛掰！大侠，你太牛了，我想拜你为师可以吗？想成为我的徒弟可不是这么容易的，你必须通过我的三关考验才行。没问题。说完，二人来到了试炼场。第一关很简单，你需要击败的是三只铁桶僵尸。铁桶僵尸的防御这么高，一点都不简单呀。在大家的帮助下，小豌豆成功打败铁桶僵尸。第二关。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. We begin to feel the fire.带的是巨人三兄弟，这次还可以帮你，只要屏幕前的小伙伴发送一波五雷轰顶，就有几率召唤雷神之力来帮助你。在雷电的疯狂击打之下，巨人三兄弟也被全部击败。恭喜你通过了所有考验，我现在就把一半的能量传授给你。吸收完能量的小豌豆变强了很多，接着他把豌豆家族的成员带到了姜王面前。你们睁大眼睛看好了。说完，小豌豆一招就秒杀了姜王。哇靠，牛逼！从此小豌豆就成为了豌豆家族的族长。